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欢迎收看佛禅。正文开始之前，麻烦大家点点订阅和小铃铛。佛禅定会把优质的内容分享给大家，点赞是对我们最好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，培根曾说过，对于一个人的评价，不可视其财富身份，更不可视其学问高下，而是要看其真实的品德。而衡量一个人的品德如何，最简单的标准就是看他在生气时的态度，因为这些细小的言行往往藏着一个人最真实的教养和人品。我的朋友实习时发生过这么一件事。李斯是朋友的学姐，比他来得早，对朋友非常的热情，家里做饭的时候常常叫上朋友，朋友非常的感动，因为年纪差不多，所以很快就熟络起来了，彼此相处融洽。后来公司新来了一位人事，一来就制定了新的规章制度，上班迟到或者玩手机等要罚款。新制度开始实行的第一天，李斯就因为上班玩手机被罚款了。下班回去的时候，李斯愤愤不平，非常的生气，一路上对人事各种难听的谩骂。朋友劝他算了，骂人也无济于事，在大街上这样有损形象。没想到这一劝却是引火上身，他对着朋友就是一阵没理由的发脾气，说什么认识我是眼瞎了，给你吃的饭都喂狗了，这时候竟然不帮着他说话，反而向着人事。这一番话让朋友十分的震惊，自那之后朋友辞职，两人也断了关系。一，生气见教养。什么是教养？梁晓声曾这么回答，教养不是一个读了多少书，而是根植于在内心的修养与底蕴，无需提醒的自觉，以约束为前提的自由，为他人着想的善良。教养不只是表面干净得体的穿着和看似彬彬有礼的举止，还有对人不分穷富美丑行君子之风，对弱者不分男女老幼行举手之劳。想知道一个人教养怎样，看他生气恼火时就知道了。还记得当年那个轰动一时的海归教授暴打环卫工事件吗？事情的起因仅仅是环卫工在小区清理垃圾，不小心阻挡了教授正要出行的车，一时之间这位教授大怒，对着环卫工就是拳打脚踢，并大声叫嚣，我挣多少钱你挣多少钱，你敢挡着我挣钱。据说这是一位海归教授，在美国工作多年，是千万级学科的项目带头人，但就是这样的一位学识渊博的教授，面对每天起早贪黑的环卫女工，一气之下竟然大打出手以消怒气。有人说，一个人对待弱者的态度，其实往往是他对这个世界最真实的反应。面对一个手无寸铁的环卫女工，一个人是选择绅士让行，还是动辄大怒挥出拳头，这最能看出一个人的内心真实面貌，到底住的这是天使还是恶魔。是的，生气时最容易暴露出一个人的本性，也最能看出他的教养。一个人最高级的魅力，不是他有多富有，受过多高的教育，而是他举手投足间散发出的教养。教养是根植在内心的东西，是日积月累一点一滴形成的品性，是装不出来的。真正有教养的人，不管生不生气，都能保有基本的素养，控制好的自己的脾气和情绪。真正有教养的人，懂得善待他人，永远对这个世界保持谦卑和敬意。二，生气见人品。国学大师季羡林和臧克家曾遇到过这么一件事。一天他俩去小饭馆吃饭，隔壁桌坐了一位带孩子用餐的妈妈，吃了一会儿，女人就将孩子放在凳子上，自己去洗手间了。结果小孩不小心从凳子上摔了下来，哇哇大哭。心善的季羡林见了，急忙去扶小孩。而孩子的妈妈刚好从厕所出来，见到孩子哭的场景，以为孩子被欺负，就大声骂道，一个大人干嘛欺负小孩，要是我儿子受伤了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对此季羡林没有还嘴，而是回到座位上继续吃饭。这时周围的顾客实在是看不下去，指责女人蛮不讲理，
是你孩子自己摔倒了，这位先生好心帮你扶起他，你不问青红皂白就骂人吗？女人觉得理亏，自己带着孩子就走了。事后臧克家问季羡林，你明明被人误解了，他那样骂你，你为何不还嘴？季羡林笑笑说，和他争辩事情只会越来越严重，他也只是爱此心切，不用太在意。有人说，一个人在盛怒和利益受损时最容易看出人品，人品这东西虽然看不见摸不着，但我们却能够在日常的生活点滴中真实地感受到。一个人的情绪里藏着最真实的人品和气度，生气则是检验一个人人品的试金石。那些在生气时依旧能够为他人着想，给他人体面，保持良好修养的人，人品肯定也不会太差。古言说得好，穷则独善其身，达则兼济天下。真正人品好的人都懂得尊重他人，为他人着想，面对别人的过错，他们会设身处地地为他人着想，用最适当的方式沟通，而不是粗暴对抗。人品是一个人最硬的底牌，是一个人最强的靠山。人这一生人品好，运气才会好，路自然也会越走越宽。三，生气最能看清一个人。网络上有这样一个热门话题，为什么了解一个人要看他对陌生人的态度？底下最高赞的回答令人印象特别深刻，因为陌生人和你的利益不相关，对利益相关者的态度取决于智商和情商，对不相关者的态度取决于素质和修养。对此我深以为然。欧洲的著名军事家亚历山大在一次微服私访的路上不小心迷路了，这时他看到了一名军人站在旅店门口，于是他礼貌地向军人问路，朋友，你能告诉我回城的路吗？军人丢了大烟，头一歪，高傲地打量了亚历山大一番，很是傲慢地回答，朝右走。亚历山大又接着微笑问道，那您能告诉我还有多远吗？军人扫了亚历山大一眼，1公里。亚历山大抽身道别，刚走出几步又停住了，回来微笑着说，请原谅，我可以再问你一个问题吗？请问你的军衔是什么？少校，军人高傲地回答。接着军人摆出对下级说话的高贵神气，问道，那你又是什么官？亚历山大让军人猜一下，猜着猜着，军人的态度由蔑视转为献媚，再转为惶恐，最后发现亚历山大居然就是陛下时，猛跪地上求原谅。这时亚历山大笑着说，你没有伤害我，我向你问路，你告诉了我，我还要应该谢谢你呢。对于亚历山大礼貌且伴随微笑的询问，军人一直不耐烦，原因就是觉得对方身份比自己低。反之，高高在上的亚历山大从始至终一直对军人保持着彬彬有礼。有人说，世上有两样东西不可直视，一是太阳，二是人心，因为太阳刺眼而人心叵测。要想看清一个人，除了时间，就是看他在情绪失控的时候。高兴可以伪装，善良可以伪装，但愤怒却可以烧毁一切伪装，展示出内心深处真正的自己。生气的时候，人往往会失去理智和控制，掩饰自己的能力，所以生气时却能看出一个人的自制力和真正的本性。那些平时看着绅士有礼，但一生气就变脸，面对地位比自己低的人就傲慢相待，我们一定要远离。生气最能考验一个人，有些人即便很生气，也懂得消解自己的情绪，冷静地面对问题，他们有着基本的道德和素养，不会嚣张跋扈待人，更不会用武力伤害他人。懂得控制情绪是一个人最好的教养，也是一个人人品的体现。人这辈子学会控制情绪，才能控制人生。愿大家都能如古人言，开口便笑，笑古笑今，凡事付之一笑，大度能容，容天容地，与人何所不容。往后的日子遇到任何问题都能够从容淡定，不急不缓，遇山开山，遇水架桥，柳暗花明又一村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聆听，期待您的留言和分享。佛禅每天为您推送新文章，希望您每天都有新感悟。在这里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